的心涌出优美的言辞，我要为王朗诵我的作品，我的舌头像经验丰富的作家的笔，你比世人都美好，你的嘴唇吐着恩言，因此上帝赐福给你直到永远。大能者啊，愿你腰间配上刀，彰显你的尊荣和威严。在你的威严中，为了真理、谦卑和公义的缘故，你胜利地乘车前进，愿你的右手施行可畏的事。你的箭锐利，射中了王的仇敌的心，万民都仆倒在你脚下。上帝啊，你的宝座是永永远远的，你国的权杖是公民的权杖，你喜欢公义，憎恨邪恶，所以上帝就是你的上帝，用喜乐的油膏抹你，胜过膏抹你的同伴。你的衣服都有抹药、浸香和肉桂的香气，从象牙宫里有丝缘的乐声使你欢喜。你的贵妃中有众君王的女儿，皇后佩戴着俄斐的金饰，站在你的右边。王所爱的女子啊，你要听，要看，要留心地听。你要忘记你的本族和你的家父，王就爱慕你的美丽，因为他是你主，你要向他俯伏。推罗的居民必带着礼物而来，民间富有的人要向你求恩。王所爱的女子在宫里极其荣华，她的衣服全是用金线绣成的，她身穿刺绣的衣服被引到王的面前。她后面伴随的童女也都被带到你面前，他们的欢喜快乐被引到王那里，他们要进入王宫，你的子孙便接续你的列祖，你要立他们作全地的王，我必使你的名字被万代纪念，因此万民都必称赞你直到永永远远。